韩国医美终极瘦脸定制套餐，这次真的吓到大家看一下，那是我在韩国做这个说要打的所有项目。上半年的时候，我是跟我姐去韩国玩，那时候第一次做韩国的医美，就有被流水线吓到。我说，韩国的医美便宜归便宜，但是这么的随便吗？错了，这是我在韩国医美阐释新川站附近的一间新的医美。这一间呢是主打非流水线，有中文翻译陪同，院长会根据你本人的情况为你定制属于你的瘦脸套餐。大家如果看我之前的电影，现在的片，现在是完全没有滤镜，然后也是原厂相机素颜的状态，我整个脸就是完全的是小的。好，不得不说韩国院长在评估脸的平衡度这一块，我觉得非常的厉害。他们会很注重脸的平衡度，你可以注意看我的眼睛啊，跟我们的中下脸还有法令纹这一块，其实整个完全提起来，整个脸的顺畅度，本来我这边因为颧骨很高，会这样凹，整个顺畅度起来。像雷版的热玛吉就是凤凰电路上面，它的打法跟高人不一样，它总是会把贴得很紧这样子打双下巴，这个什么阴谋，对，它会有那个吸力感，它也是很热的，不管就是有很像张像吸住的那个。这两台是目前我觉得体验下来就是最有感，所以资讯呢，我把它打在这边，大家可以直接截图。